所以呢，这个就是组成细胞的化合物了。好了，咱们今天就讲这么多，讲多了怕你们消化不了。来，下课。同学们再见。老师再见。坐。啊，对了，咱们学校要办的这个提高班这周就开始上课了，每周四周五晚上6点半到10点。老师，那个提高班不就是小灶班吗？差不多吧。 每个班这几次考试的综合成绩第四还是第五，都选进去。那老师到底是第四名还是第五名？我第五名。分班表在张贴榜上贴着呢，你自己看一下啊。听说了吗？这次提高班讲题特别全面，尤其理综三科。数了也不懂。 哎呀，再过几天要一起上课了。哎，你说这会不会就是亮的纠缠？不是，你干嘛老躲着我呀？不让你洗的衣服你给我洗了吗？洗了，还没干呢。干了你快点给我拿回来呀！哎，不过我还真挺喜欢你给我洗的衣服。 新的研马电脑视频，大家都跟着学一下吧，不然又记不住了。做的东西不做好吧，大家快回下午的工作好吧。好，快学。班长说的对。未来呢？哦，他去扫分担区去了。哎，对了，你帮我去趟电教室，帮我把教案拿过来，我先去开个会啊。啊。 在座的各位有没有被你的家人或者你们所崇拜的长辈？人在里面。感谢科学协会为我颁发的这个终身成就奖。感谢我的团队，感谢我的家人，也感谢在座的各位选择支持我和相信我。我也期待着从今天开始，我国的古生物行业迎来新的气象。 谢谢大家，谢谢。